下一对卡蹦爱地球，请准备。发表前，请 Golden Lemon 先找好选出先提问队伍。A。等一下，由卡蹦爱地球担任先提问队伍。现在我们请 Golden Lemon 针对书目一座发烧小行星的未来饮食法进行5分钟的科学短讲。大家好，我是来自 Golden Lemon 的发表者陈轩琪。今天我要呈现的书是一座发烧小行星的未来饮食法。在一切开始之前，我们得先想一下，到底什么才是全球暖化的主因呢？也许你脑海中浮现的画面是像这样，或是这样。但是在探讨这些骇人的图片之前，我们想先谈谈这个。让我们来看看这来自联合国的调查，这是关于全球人为温室气体排放在各经济体上所占的比重。我们注意到农业的排放量。想请问一下在场的各位，你们真的认为粮食系统只占那农业的 13.5% 吗？其实答案是否定的，因为粮食系统还必须要涵盖它所耗费的水、能源、运输成本以及生成的废弃物等等，加总起来远超过那 13.5%。 此外，除了二氧化碳，甲烷以及氧化亚氮也会造成严重的全球暖化。就如这张表可以看得出来，甲烷以及氧化亚氮的蓄热效能是二氧化碳的23倍以及296倍，也就是说，即使二氧化碳它的排放量较多，甲烷以及氧化亚氮所造成的影响却非常的大，而其主要的排放来源就是来自于农业的生产过程。现今集中式动物饲养方式 KFO 快速遍及全球。根据定义，KFO 是指每年至少将动物圈养45天且不自行生产饲料的动物饲养场所。我们欲以 KFO 的生产阶段为例，来剖析食物体系背后的真相。第一阶段必须先砍伐雨林和森林，以扩张农地和牧地。这时土壤受到压蚀和腐蚀，土壤中的二氧化碳被释放出来。根据统计，光是家畜就造成近1/5的草地牧地品质恶化，而亚马逊盆地则有3/4被砍伐成牧草地呢。另外 ，KFO 距离饲料作物太远，使粪便无法成为自然轮回中的一环，反而混合着废水，在粪坑或是粪便储存槽以无氧的情况之下，释放出甲烷、二氧化碳等温室气体。另外，废水也可能进入到周遭的水道，造成严重的水污染。另外，牲畜的肠发酵，也就是它们反刍所排放出来气体，加热、冷却的供电设备能源的消耗，以及生物多样性的消失，也都是 KFO 带来的各种灾难。另外，为了种植饲料作物，也会出现化肥的问题。农耕机械化来临时，化肥所造成的恶性循环，正如图上所示，我们使用大量的化肥，却造成土壤恶化，使我们更仰赖化肥这样的循环。再加上化肥生产时需耗费的天然气、运输至各地所造成的碳排放，以及分解过后化肥会释放出占据全球超过3/4的氧化亚氮排放量，这些现象都揭示了生产系统对于环境的影响。当人们知道这些问题之后，常会觉得不知如何是好。这时我们提供一个方式，那就是有机。有机根据定义是指较不污染环境、不破坏生态且遵循自然规则的农耕方式。有机比起工业式的农业而言，它不使用以大量化石燃料为基础的化学物质，它能够提高生物的多样性，也富含拥有有机物质的健康土壤。最重要的是，有机它的二氧化碳排放量是采用工业式农业的1/2到2/3而已呢。其珍贵的永续性就是我们的出路。最终问题仍旧回到我们身上，我们到底该怎么做呢？吃真的食物是最直接的方式。所谓真，便是指最接近自然状态，不经过高耗能的加工过程，不含大量的化学物质，且非基因改造。
或是直接向农夫购买他们的农产品，像是我们学校小明女中，即有和清流部落赛德克族人合作，直接向他们购买米粮的活动，我们称之为彩虹股东。如此一来，不但能够帮助原住民，也能建构生产者以及消费者之间直接的桥梁。奥巴马曾经说过 ：“Change is the only unchangeable fact。”若我们什么都不改变的话，那我们的未来只是一堆不确定。如果身为消费者的我们能够找到良知和伦理，那我们将能够获得乐活人生。谢谢。谢谢 Golden Lemon 的发表。现在请赵浩决定后提问队伍。F。后提问队伍由立中生化队担任。现在我们请先提问队伍卡蹦爱地球进行问答。好，谢谢你们的发表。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当初我们实行工业化农业，就是为了要喂饱全世界的人口嘛？那请问一下，施法自然真的有办法可以喂饱我们全世界的人口吗？还有，可不可以提出一些实际的数据，或者是科学的实验，然后来提供一些更有力的支持呢？好，谢谢你的提问。那的确，很多人都会认为，像有机农业那样毫无效率的耕种方式，氮肥直接依靠大自然的循环来提供，好像没有办法生产这么多，没有办法喂饱全世界。那根据这一点，我们也抱持了一个很大的疑惑，所以我们查了非常非常多的资料，其中包括巴克雷研究者，他认为有机能够大幅的提升产量，尤其是在开发中国家。那再加上罗道尔研究所，他认为有机还有工业式的生产方式，它的产量是可以持平的。但是我们也有查到这样的资料，在德国，他们认为，例如牛奶，利用有机的方式会比惯性还要少17%，那小麦的话会少到40%。所以我们现在要提供的结论是这样子，不一定的数据让我们没有办法提出一个很正确的答复，因为这一切都有很多没办法预测的因子在其中，他们的实验方法都不一样。但是要回到德国那个研究，他认为有机的产量减少了，可是我们又另外查到他们德国在1995年到2013年的农场数量从5866到15626大幅的增加，面积也是。那为什么呢？为什么有机对他们来说量少了这么的多，可是他们还是要实施？那他们的理由就跟我们的理由是一样的，他们基于对于环境、对于生态、对于食品安全、粮食安全等因素的考量，他们认为在未来没有石油、没有化肥的情况之下，怎么可能生产肥料呢？所以有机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它的永续性。在未来的时候，我们的有机可以再加上一些技术的辅助，他们可以更精确地控制我们的耕作，控制一些限制因子。那这样来说，其实未来的有机它的产量是有一定的保障的。那走到未来的时候，有机农业和工业式农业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呢？我们来分析一下。有机农业走到未来，有不断的技术累积，在未来的时候，它的发展空间是非常大的。可是工业式农业它走到未来的时候，面对气候的变迁、干燥，它的抗逆性，也就是适应气候的能力，比有机农业差很多，所以它可能就没有办法有序的发展下去。那这就是我们支持有机的理由。谢谢。谢谢卡蹦爱地球。接下来我们请后提问队伍立中生化队进行问答。好，那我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对于生物科技，你们刚提出是反对，对吗？是反对，但是我们 PPT 中没有提出。你们刚刚
刚刚有一章上面有讲稍微讲到一部分，就是基因改造那一部分。你们刚提出的，你们是说你们是反对的、啊？真实物那一边，真实物不代表一定是基因改造啊，还有加工部分。对，如果这样说的话，那我们认同你的观点，你可以继续提问。哦，好，谢谢。那基改实行了这么多年，美国人食用的也不算少数啊，但他们消费者到现在影响却也没有非常的强烈，而其实还有很多更强烈的，像是香烟啊，他们会造成肺癌，吃糖都会造成糖尿病。那既然像香烟这种几乎对人体无益的东西都让它合法了，那基改食品这种还没有办法确定的东西，为什么我们不能让它合法？为什么我们不能支持它呢？好，谢谢你的提问。你说既然像基因改造这样充满变异性的东西应该要合法才对，毕竟那些已经确定很不好，对身体很不好的东西都可以合法了，那这个应该要合法不是吗？那我们现在要提出一些我们反对的原因，而为什么他们会被我们反对。第一，我们认为其实基因改造它对于粮食的供应并没有很大的注意，那基因改造它在改造的过程中会改变它的营养成分，而对于这些昆虫的话，其实它们在采蜜的过程可能会因此而受到神经毒素的影响啦等等，无故的消失或减少，而造成粮食的减少。再来，基因改造作物它只局限于单基因性状的改变，也就是说它需要多基因转植，那对于粮食的产量它就没有办法达到预估的效果，因为我们现在的基因改造只能局限于单性状的改变。那我想说为什么我们反对，然后我要提出这两个原因。因为我认为既然它这两个原因大幅的减少了我们的产量，再加上它对于人体的安全我们并没有办法确定，不管是未来不管是现在都有无数的坏处在等着我们，所以到底要不要合法呢？其实从这两点来思考的话，我认为是不必的，也不需要，也不行。可是在我们查到的资料，基改其实也有一部分是好的，像是木瓜它有一种叫抗伦点病毒，如果抗伦点病毒这种东西不使用基改的话，就算 你使用那种网式农业或者是之类的，它都没有办法。那对于这些好的，难道你要全盘否认它吗？不好意思，时间已经。好，好，谢谢。谢谢立中生化队。现在我们要请评审苏以文老师以及汪中和老师进行提问。好，谢谢你们的报告哈。刚刚在你们的报告的 PowerPoint 里面，最后有提到有气候改善饮食的七大原则。那其实，在那本书也就在讲这个七大原则的时候呢。他告诉我们，他一开始就告诉我们说，每个人都有因为食物而被挨骂的经验。然后他说，所以我们呢，现在开始知道，指责就不是激起我们采取行动的有效方法。那我们这时候应该要丢掉像说，你应该怎么样，而要改说，我们能怎么样。所以我在看这个七大原则的时候，他说这七大原则是在刚刚这个整个大原则之下所成立的七大原则。而你们的报告里面也讲到奥巴马讲的 Change is the only unchangeable fact， 所以语言在整个观念改变的过程中有没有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在你们阅读这一章的时候，语言的方面吗？我觉得语言像是英文，它是一个全球性的东西，所以像奥巴马这样子有那么有权威的人，利用语言，他的语言也就是英文去讲出这样的话，对于这个世界来说是有很大的影响，因为它的传播范围并不是只限于他们自己而已。所以语言它最大的功用就是在宣传效果，我们认为。
我想补充一点，就像是甘地也曾经说过 ，We can be the change we wish to see in the world。所以像是甘地或是奥巴马，他们其实透过语言去宣传一个概念，那就像是我们现在做的，我们想要宣传这个有机的概念，那就可以透过语言去达到全球化的效果。谢谢。非常好，哎，你们选的这一本啊，要去表达的啊，一本发烧小行星的啊未来饮食法，啊，那个作者安娜拉佩，她其实有很好的传承，在1971年的时候，她的母亲就写了一本书，这本书啊，跟这今天的其实非常相关，叫做《一座小行星的饮食法》，这是第一本，在1971年。30年以后，2001年，他跟他的母亲啊共同写了另外一本，叫做《一座小行星的新饮食方式》。今天你们表达的是拉佩他自己写的，叫做《一座发烧小行星的未来饮食法》。那我们看到了他们这一对啊母女，在过去的40年来，一直不断的在饮食方面。啊，提出来了他们自己的看法。在这3本书里面的话，如果我们看这些啊书名，你们觉得说对你们今天跟大家要报告的内容会有哪一些启示跟啊一些看法？我想在尤其是这本书的话，它的发烧这个名字，而且2本都是用发烧来作为一个开头，那它所要表达的不就是说在气候变迁的这个情况之下，粮食出现了这些问题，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利用一个新的饮食法去改善？那这样的启示告诉我们，我们必须要去看到气候变迁的严重性，然后要去深思其中所带来的种种影响，而做出自己的改变，就像奥巴马所说的。谢谢评审老师，也谢谢 Golden Lemon。